既然如此，我俩需要你的帮助，顾少。陆景渊那个人渣，我们不但要抢回小师妹，还要把他赶出去，让他永远不能在国内害人。好，加油！你也是医生，你知道的，漫天神佛保佑不了病人。明天手术，好好休息。我是说，如果明天我失败了，你会恨我吗？医生不是神明，我也是医生，我知道的。相信我，我就是手术台上的神。明天的手术，我一定会成功的。我相信你，我的主人。你说没法下手？没法子，整个手术团队是陆景渊从海外调来的，所有的药物器材都不经过外部，我没法下手。难道他发现了？不可能。虽然不知道手术的成功率是多少，但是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必须尽快完成药物实验。客户为了这药投入的钱要是拿不回来，会死很多人的。放心，不会出问题。我还没拿到老师的药方数据链，现在进行人体实验，如果出事，你会完蛋。但如果拿不到，保证你死。累死了。30个小时的手术，辛苦你了。你父亲的手术很成功，虽然还需要1年的恢复期，但已经没有生命档案了。谢谢你。不用谢，你是用你自己换的。只不过现在手术做完了，你要是非要毁约，那我也没什么办法。我不会毁约的。这3年，你都是我的主人。这是我拍下的。你拍了？这3年，如果我违背契约，你就可以放出视频惩罚我。用不着这样。这3年，你就是我的主人。念安，是我。鬼鬼祟祟，干什么呢？说吧，来干什么？陆魔王他不在吧？什么魔王？他不在。我来这支援魔窟，当然是救公主离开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念安，苏伯父的手术已经成功了，你也不用再被魔王威胁束缚了，你就跟我走吧。别胡说。我是说真的，如果他要你赔钱的话，多少钱我都赔给他。我还要工作。陆魔王一会儿就回来喽，走吧走吧。听说苏教授手术很成功啊。是啊，很成功。可笑吧？他手术竟然成功了。这个手术，全世界只有武力成功。所以你明白我为什么必须得到他吧？他必须为我所有，否则我宁可毁了他。不过你放心，虽说手术成功了，可术后还有1年的恢复时间。在这期间，老师不会对任何药物进行申报的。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，人体实验必须尽快执行。大规模人体试验，我们必须利用顾家的资源，不然咱俩很容易被发现的。顾晨，这小子满脑子只有苏念安，只要搞定苏念安，顾氏就会为我们所有。但他没有在任何大医院任职，他的小诊所没法下手。男人真没用。行了，我自己亲自解决。点击下方链接观看完整剧情。